请问谢主任在吗？谢主任在医生办公室，你上去吧。哎，谢谢啊。没事。像神经衰弱了。哦，对了，我这有一个盘。这个盘你拿回去看看，也许会对你的办案有什么启发。谢谢啊，谢谢。你觉得找精神病医生对我们这案子有用吗？我也不知道，但是我觉得喜欢蚂蚁在皮肤上爬的人毕竟是少数，所以应该从这点着手。你是说从他们的特点出发寻找凶手？嗯，这也太难了。那你有别的招吗？我是觉着还得从这三个受害人身上去找共同点，但凡是共同的受害人。怎么样，有熟人？等等，陈梅。这样，陈梅的病情严重吗？这里的病人他是最轻的，幸亏他们学校发现的早。他不属于那种狂躁型的，非常配合我们的治疗，不犯病的时候就跟正常人是一样的。他前段时间还好好的，怎么突然就成这样了？和他住在一起的女孩被杀了，陈梅经常提起这个女孩，好像是叫张秋燕。我听他们学校的老师说，就是从那以后，陈梅的精神抑郁，总说有人要杀她。她常说，如果那天不是张秋燕跟她倒班，没准死的就是她。所以啊，她的精神受到了很大的刺激，几次要割腕自杀，所以她学校就把她送这儿来了。他是轻微的精神分裂。谢大夫，像他现在这种状况，我们能不能和他进行正常的交谈呢？根据目前状况应该没问题。谢谢啊。谢谢啊。好。他一定知道很多事情，但是他都没说。如果罪犯那天要杀的人是他，我想那我们过去研究的几个死者之间的关联就完全不同了。查来查去的，怎么就把他忘了呢？
杀我的人，他就是耿长春。哎呀，什么事情非得现在商量啊？再有几个小时就下班了。晚上回家谈不行吗？我这下午还有很多事情。谁说我晚上不回家了啊？我不回去是因为有很多应酬吗？你看，今天没什么安排。好，下班就回去，下班就回去啊！你跟薛成先等等，好不好？好，就这样。烦死了！又不是你的亲儿子，自己的孩子也没那么上心，神经病！啊，进来。行长，请进。行长，你找我。孙红请了几天病假，那他说什么时候回来上班？他身体不太好，想休息几天。你中午去看他了？哎呀，他这个任命书啊，放在我这好几天了。现在行里的工作是越来越多，你问他一下，如果没什么大事的话，让他赶快回来上班，哪怕是坐在办公室也行嘛。啊，要不然别人会有意见的。啊，见到他，让他给我打个电话，就说我有很重要的事情要找他谈。好的，你还有别的事吗？啊，没了。你认识耿长春？是，我认识他有一段时间了。那当初我们询问你的时候，怎么没听你提起过他呀？我不敢说，他有钱有势，他说过要是我乱说就没我的活路了。你知道他什么事情？这事儿
从搜查的角度来分析啊，陈梅和孙红没有什么关系。按照陈梅的说法，陈梅和王小林都与耿长春有着不一般的关系。那现在的关键是要查一下刘露。咱们暂且推断刘露和耿长春曾经有过不一般的关系，也就是说死的这三个女人都是耿长春的情妇。但是耿长春为什么要杀他们呢？因为他们知道耿长春挪用公款的秘密。像耿长春这种身份的人是不会轻易暴露身份的，他最担心的就是暴露身份以后在金钱和名誉方面给他带来的重大损失。你想说什么？我想说的是耿长春有钱，可以随便玩女人，即便一些人知道他一些皮毛，他也没必要去杀人，这种行为对他来说得不偿失。像他这种在官场混了这么久的人，一般人很难对他造成威胁。你是说不是耿长春干的？我是这么想的。你再想想黑蚂蚁，耿长春是个正常人，是个有欲有求的人，他即便要杀人也没必要在现场留下黑蚂蚁这样的标记。这点我同意，但我们还是要先搞清楚刘露。这得问孙红。对了，孙红和耿长春的关系怎么样？孙红是耿长春的下属，生活中叫耿长春姨父，是不是孙岩？孙岩，你去孙红那里了解刘露的情况。高娟啊，你去了解一下与耿长春经常接触的人，看看还能发现些什么。是。苏岩，你怎么了？那没什么，他惦记着我们的处分呢。好，都回去休息吧。按照你们分析的作案时间的规律上看，我们的时间很紧张了，大家都准备去吧。好，赵队，我想单独和您谈。改天吧，我也想跟你好好的聊一聊。让星星化为我的眼，整夜的看护你；让清风化为我的笑，抚平你异动的心；让一切美好的事物化为我的祝福，永远陪伴着你，永远，燕子。这俩小子还真有点韧劲啊，看来想是将功补过呀。苏岩怎么就想到跑到精神病医院去了？他还在琢磨于教授说的那个为犯罪人的心理画像呢。看来这小子跟这个杀人犯较上劲儿了。陈梅的突破倒是给我们这几个案子一下子明朗了许多，如果真的要像你说的那样，那时间也是很紧了。是啊，将军啊，我这几天的感触啊特别的深。怎么了？后生可畏啊。怎么你才感觉到啊？我告诉你，我早就向这些年轻人投降了。咱们别的先不说，就说昨天我把他们俩狠狠地批了一通，他们俩都认了，而且都能把一切都放下，重新找到突破口。就这一点，你说你能做得到？说实在的，我就没有这么好的心理素质。说的是啊，昨天他俩向我汇报的时候，我真傻了。先不说这些了，等他们俩回来，立刻来见我。咱们再碰一下头，研究一下下一步的行动计划。好，那他俩的处分，哎，
11、22、22，处分我已经发下去了，看看他们俩有没有时间，有时间咱们就开个会，要是没时间就把他贴出去。是啊。你让我找的好苦啊！你能不能让我一个人清静清静？我现在有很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谈。说吧，有什么事儿？我们还是换个别的地方说吧。怎么样，贾先生，过得好吗？还好啊。来，请坐。有什么事儿，您尽管说。啊？嗯。来。我听说农业银行的耿行长帮你办过贷款，有这事儿吗？哦，这事儿，有，有这事儿。什么时候的事儿？哎呀，是一年前吧。你跟他是什么关系啊？他为什么这么帮你啊？这话说起来可就长了。其实啊，是王小林先认识耿长春的。那时啊，我俩关系也好，他见我生意做得不顺，急需一笔钱。小林就去找了耿长春，简单的说就这么回事。照你这么说，耿长春是看着王小林的面子才给你贷的款，对吧？要不怎么说说来话长呢？
都看到了吧，我就是这么一个让人瞧不起的女人。你别这么说，你心里有这么多的苦，还拒绝别人对你的帮助，你这样能撑多久呢？我不需要别人的帮助，说吧，找我有什么事儿？我想多了解一些有关刘露的情况。我上次不是已经跟你说过了吗？我是想了解刘露生活方面的事情。这跟案子有关系吗？这跟案子有关系。她以前有个男朋友，但是总花刘露的钱，后来就分手了，之后再也没有见过她的男朋友。那她有情人吗？刘露已经死了，你想要干什么？我是警察，我能干什么？我不知道。那刘露和耿长春认识吗？你什么意思？回答我问题。刘露有一次到单位来找我，刚好耿长春也在，然后我就介绍他们俩认识了。他们认识多长时间？三个月以前吧。谢谢啊，我先走了。哎，你什么意思啊？那时啊，我的确急需一笔钱，小林呢也的确是想真心的帮我，可是耿长春，说实话吧，他太不地道了。不地道？怎么不地道？接着说。怎么说呢，小林现在人都不在了，我这么说他，不过问题不在他，而在耿长春。什么问题啊？怎么你还没听明白啊？作风问题啊。耿长春和王小林，你有证据吗？现在这种事儿有几个有证据的？过去我和小林闹成那样，就是因为这件事儿。而且我听说那个姓耿的经常在外面沾花惹草，还不止一两个呢。你说这话要负责任。他经常去那几个地方，有两个就是我哥们开的，人家都亲眼见过。是吗？怎么，你们要查他？这话你该问吗？走，带我去见见你那俩哥们儿。这啊，好好，我这就带你去。请进。薛莲姐。
哎呦，老董，来来来来来，你好，你好，你好，快坐，快坐，快坐，哎，不客气，快坐，快坐。我给你送稿子来了。哎呀，您瞧，您瞧，发个传真不就行了吗？还让您跑一趟，主要是来表示感谢。稿酬我收到了啊，您太客气了。千万别嫌少啊，可不少。哎，我们这个栏目还希望您大力支持呢。以后用得着我的地方了，您尽管吩咐。好，好，好。哎，老董，苏岩最近干什么去了？好久没见着。啊，还忙案子的事儿。啊，进展好吗？我真是等着他破这个案子。我是想啊。做一个系列的跟踪报道，应该快了吧？啊，哦，昨天啊，他们到精神病院去了一趟，说谎不小。思源这小子，聪明，胆儿也大。是是是是是，我也是非常的欣赏的。哎，对了，你没看过思源写的诗吧？没有。可以说是这个细腻、柔情，还有点小资，跟他的人完全不一样。是吗？我已经找好了一家赞助商，他的诗集马上就要出版了。真的？嗯。千万别告诉他，我想给他一个惊奇。薛编辑，你真是热心人呐。对对对对对，后天，海鲜大酒楼，我的订婚宴，是吗？嗯，你和苏岩一定要参加，那得去呀、啊。薛编辑，先恭喜你了。哎呀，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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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什么呢？我看看我看看，这两两可惨了。哎，几大过处分呢？喂，高姐，怎么回事？以后可怎么办？怎么会这样呢？哎，醒醒醒醒！蒋局来了！找什么呢？吓我一跳！哎，你怎么才回来啊？看见宣传栏上告示了吗？知道吗？没宣传栏，没看。这回可是出名了，我的名字还是头一回上宣传栏呢。做好人好事了？你睡糊涂了吧你啊？咱们俩的处分贴宣传栏上了。哎，不给咱俩开批斗大会了？好嘛，你还惦记着开批斗大会呢？想快点啊！让他写大字报去吧，他愿意贴就让他贴。我告诉你啊，就是真给我开什么批斗大会，我也不怕。反正我苏岩已经是臭名远扬了。怎么，听起来还挺得意嘛？到我办公室去一下，我都等你们半天了。又怎么了？我哪知道？哎，先说说你跑的情况怎么样？我跑的情况？那个贾山承认曾经他托耿长春贷过款，而且他也知道他老婆跟耿长春的关系。你呢？你跟孙红谈得顺利吗？啊，谈不上什么顺利不顺利，就是流露的问题没谈出什么结果来。我就发现啊，一提孙红你就蔫儿。说什么呢？你脑子想什么？有你这么当师傅的吗？好好。你别自欺欺人啊！我实话告诉你，刘露跟耿长春有关系，我已经查清楚了。真的？嗯，我去了他们经常幽会的酒吧。哎哎哎，蒋局都请不动你们呀？啊，被这处分架还这么大，还愣着干嘛？快走啊！你恢复的挺快啊，但是不要过度紧张。啊，知道了，谢谢您主任。那我可以出院了吗？小红，江主任，薛记者，我已经把出院手续都办好了。薛记者，干什么这么着急呀？啊，
忘了告诉您了，后天我们两个订婚。恭喜恭喜！谢谢您，谢谢您。那你们收拾东西，我先走了。好，有事打电话。谢谢啊，给您添麻烦。谢谢，谢谢。哎，再见。小王，咱们。孙红，姨妈在海燕大酒楼给咱们订了八桌酒席。今天呢，你回家好好休息，明天我带你去买戒指，咱们再买几件衣服，你看怎么样？我希望你不要老拿这种态度对我。我一定要跟你结婚，一定让你成为我的妻子。我总有一天死在你。
咱们结婚以后是什么样？我不在乎好不好，我只在乎你属于我。